109年花莲县长杯全国羽球锦标赛20号的上午在宜昌国中举办了开幕式，一共有来自全国各地的机关团体及学校好手1000多人同场竞技。县长徐祯蔚主持了开球仪式，同时强调，花莲县政府透过举办全国的体育赛事活动，让选手相互切磋精进球技，也提勉大家超越自我，争取最佳的成绩。县长徐祯蔚强调，因为疫情的关系，今年羽球活动比较少，县府也希望举办县长杯系列竞赛，另外搭配举办全国性赛事，借由赛事的举办提供选手相互学习切磋球技的舞台。刚才这位请教了我们周主委，花中花女共10面，而我们大安以上这边只有4面，所以每一次要办大型的活动比赛的时候，场地以及时间赛程都会延长，所以我们在讨论看怎么克服这个问题。但是培育花莲的体育人才一直是我们要做的，我们更希望花莲的孩子是文武双全啊。所以今年全民运一共有28项的赛事，而28项的赛事我们针对这些赛场也都有做一些这个无论是工程上以及我们的设施上的提升，所以我们要谢谢裁判真的是辛苦。另外我们要更谢谢我们的教练还有家长能支持我们的体育运动，让我们的孩子身心灵都健康。尤其是一生啊有一个运动能够放在自己的身边，其实对于我们的身心灵的成长还有健全是非常非常重要。羽球协会理事长也表示，感谢县长长期以来对羽球仅运动的支持，也感谢县府教育处协助筹备规划。我感谢县长以及各位长官的莅临给我们指导加油哈。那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很多的比赛一直都延宕，那还有因为场馆的关系没有办法接到比赛，就无法的进行哈。那我们今年度的这个比赛开始，我们有好的开始，因为有党的价值，那各位的参与，我相信未来的赛事会更加的热络，然后我们那个赛事也会更加的紧凑。祈勉每位参赛选手都能够超越自我，并展现平时运动的成果，争取最佳的成绩。赛事分别有学校男女子团、体及社会公开机关等等。县长徐祯蔚也下场小试身手，并且邀请大家一同来感受羽球活动到热情与活力，欣赏一个充满快乐、活力与健康的运动竞赛。记者林杰、吉安乡采访报道。